欢迎回到吴董谈大选，我是阿 J， 阿 J 董事长。郭董回台湾之后啊，第一件事情他去见了王金平，哎，他谁都没有见，他去见了王金平，哎，那哎大家殷殷期盼，以为说哎他可能回来可以马上去见郭哦，他赶快要去推这个郭科和哦。那同时啊，今天的这个苹果日报的民调，郭科佩已经站上第一名了。Number one， 哎、欸，这个声势跟这个局势呢，哎、欸，对韩国瑜来说，他很焦虑啊。他说：“我急得不得了哦。”这个是韩国瑜的讲法、哦、他很常急得不得了。那急得不得了，他要做什么呢？找吴敦义出来。他哎、欸，这个党主席要出来处理啊，我找不到郭台铭啊，党主席要出来帮我啊。董事长，他到底忧虑到什么程度啊？《中国时报》今天的头版头条。是就是叫吴敦义出来解决问题的、啊。是。那现在这个事情很荒谬在哪里呢？因为哈、哦，韩国瑜是总统候选人，总统候选人有多少权力？我再跟大家解释一下、嗯。他可以决定副总统。嗯。他可以决定他是行政院长，他可以决定他五院的院长，可以决定他是部长，他可以决定国营事业，通通全部是他决定。啊、嗯哦。他可以决定所有的国家政策。嗯。他的政见等等都可以决定。是。结果现在的吴敦义呢，只能决定一件事情。就他去当部分区第一名，就吴敦义唯一干了一件这个事情，当部分区第一名。是，所以吴敦义从韩国瑜昨天讲完这个话到现在为止，哈，嗯 ，no response， 不见了，没有回音。嗯，他没有办法回答你这个问题嘛。嗯，我跟各位非常明确的报告，我非常有把握，吴敦义根本找不到郭台铭嘛。嗯，郭台铭不会回吴敦义电话嘛。嗯，哎、欸。恁贵州人搞欺负个安尼呢，对不对？你这个民调，你非要把我放科批耶、欸嗯？当时我讲好要请你来做放这个年轻人手机，你也不要啊。对。然后呢，不要忘记耶、欸，韩国瑜当时郭台铭有打电话给韩国瑜，要求要见面呢、欸，是要求也有要求很多互动啊。是。韩国瑜不理他。嗯。所以一报还一报，嘟嘟后年了。讲着这个国家大政方针啊，嗯，那这个更荒谬嘛。我刚刚讲过，韩国瑜的政见。叫做亲中的政策，他的经济政策叫做两岸经济政策嘛。是，那郭台铭的叫什么？郭台铭是亲美嘛，当然挺美国的嘛。所以那郭台铭提出的政见跟主张很清楚的，就是一个亲美，然后配合建立这个全球供应链的重组的时候，掌握到台湾的一个发展契机嘛。是，发展一个台湾的契机了，应该这样讲。是，那这个路线跟亲中的韩国瑜。完全不相干啊，嗯，这两个不相欢嘛、嗯。那我请问你，到今天为止，韩国瑜到底有没有提出一句话说，郭董，你提出的经济政策，0到6岁国家养，我来接收，我同意。嗯，或者说你的好的经济政策，我们来商量。他一天到晚讲说，我找人找不到。嗯，这个很奇怪啊。是，你可以用民意来包围他嘛。嗯，你跟国民党的支持的力量包围他嘛。嗯，如果说你说我不怕比你较好，嗯，或者说我现在愿意接受郭台铭的政策，嗯，请郭台铭过来为了全民的福祉一起坐下来谈合作。嗯，哎、嗯欸、这加班嘛，是没话讲嘛，是给我的某没有，就联络不到，已、嗯、读不回，赖、嗯、也没有通，电话不接，一天到晚在扯这个狗屁事情。嗯，然后另外一堆的郭台铭的幕僚在讲旺中，对，你扯旺中干什么？这跟旺中有个屁关系啊！嗯，这个国家大政方针，你现在国民党到底是要亲共，嗯，还是要亲美？很简单，讲一句话嘛，嗯，亲中好了，我们不要讲亲共，你就把这个讲清楚就可以了，不讲，正经事不谈，嗯，邪门歪道扯一堆，就今天的韩国瑜、嗯、啊，吹波浪都小去找吴敦义，吴敦义。吴敦义人间蒸发、嗯，然后《中国时报》做了一个好大的头版头，嗯、你在干嘛嘛、嗯？耍流氓，你知道吗？韩粉会说：“哎、欸，我们虚位以待。”哎，韩国瑜已经说你们做什么大位的讲啦。郭台铭身价好几千亿的人，他还给你坐位置吗？他为的就是他的政见，你能不能用嘛？是，你得把郭台铭政见接过去执行，就没事了。嗯，一句话，
嗯，问题是六宰掉我，那个是为什么他的幕僚在那边 跟人家扯什么旺旺不旺旺呢？那个是幕僚扯的吧？但是今天在台湾社会会支持韩国瑜跟郭台铭合作，嗯，必须要建立在一个理念的结合嘛？是，那理念是建立在政见的结合嘛？是，你不可能说今天理念跟政见两个不谈，连到你谈位置，谁敢跟你见面？那，嗯，你国民党的谈位置啊？不。可是郭台铭不是啊，哦，哎，那你韩国瑜也不是啊，嗯，都不是非传统的政治人物吗？嗯，不是非典型吗？嗯，两个都非典型啊，嗯，非典型的人，韩国瑜不是讲得很清楚吗？他就是为了人民福祉，就一杯水，一杯矿泉水啊，一碗卤肉饭啊，那这个就是可以吸引郭台铭来跟他碰面嘛。嗯，没有谈过任何一句话郭台铭的政见，只要求要见面，嗯，所以这个东西，然后失败了，见不到面了。把责任丢给吴敦义，这韩国瑜干的事情，嗯。然后我们阿北在干什么？阿北明天要有100个人的全国党代表大会，对，第一次的党的筹备会议。对，我那天问他，我说：“哎，我起定了，我在这边叫几个人来不？”伊讲：“别别，那所在伤衰，你卖来，阿妹，阿北叫我卖来哦，是我先讲的，我有表态哦，伊讲叫我卖来，我就不爱来啊嘛，嗯，对不对？”啊，哦，我有那天刚好我去阿北办公室聊天嘛，他跟我讲这个事情，嗯。然后第二个，台湾民众党，阿北今天开始发飙了嘛？对，开始炮打蔡英文嘛？这个有一个专有名词叫做地图炮，哎，董事长，你知道什么叫地图炮吗？不知道。地图炮的意思就是什么？不分这个目标乱打，就每个全部都打，只要是。卡的都拢拍到对吧？不管是不是他打民进党，对，他打民进党。他说蔡英文旁边那些人通通都贪污哦。这句话，林赫明第一个跳出来哦。林赫明跳出来说，柯文哲应该对我还有其他奉公守法的公务人员道歉。欸，林赫明说他没有贪污哦。林赫明是以前的台北市政府的发言人哦。哦，然后后来高升到这个总统府去。欸，林赫明说他没有贪污。那现在有没有第二个林赫明出来说他没贪污？欸，黄崇彦呢？那就请这些民进党没有贪污的人是，哦，到自己到个网站去登记，好不好？是，到阿北脸书下面登记，阿北我没贪污，黄崇彦、林赫明去登记了哈，哦。是，看什么人没去的嘛，那就简单嘛。民进党贪污的人有够多啦，大家别这边来公家啦。你刚刚走私香烟，刚走私完毕啦。对不对？你招数分都招数耍，你个好意思站出来讲，你无贪污。我若林赫明啦，我若离开这总统府，离开这个党嘛，见笑呆嘛，丢脸都丢死了。你参加了一个会走私香烟的一个总统府，你好意思来跳出来讲话？你搞骗笑哎！林赫明还有黄崇彦，对，黄崇彦少来这一套。我今天如果我吴某人是在这种单位里面。我自己就觉得没有脸嘛，我该干嘛讲无民主嘛？讲，嗯，再跳出来辩论，这什么该你看这西汤来这里讲辩论，臭西人嘛，这个不通的事情啊。所以阿北现在开始发挥了，嗯，但是我现在跟大家讲一个大家关切的问题，是郭科和，阿北现在明天这个版叫做台湾民众党的第一版啊。嗯，那我再讲坦白的，第一版哦，只有一个执照，嗯，因为他公司哦，我觉得执叫做公司执照。他只是申请一个执照，其实没有内容。嗯，他会进化。嗯，我们礼拜三，嗯，1000人来了。嗯，在下礼拜2000，嗯，这就搞到20万人出来了。嗯，阿北这个党，嗯，才会变有力量的党。嗯，那个郭科很快就会合了，嗯。那现在阿北的这种情况呢？他现在表态了嘛？嗯，他我是认为阿北表态的太早了。太早表态说要郭科配，对不对？太早表态支持郭台铭了，啊。太早表态支持郭台铭，他应该要听清楚啊。北京的要含蓄一点，嗯，你郭台铭要，比如说啊，我要找一个什么样的一个身高这个160，对不对？哦，对。然后学历台大毕业，你要开个规格嘛，对，啊，叫郭台铭来 meet 来合乎规格嘛，对。结果你都无，直接就给贴上去了，你知道吧？是，就啊，我拢好啊，我拢挺郭台铭啊嘛。这个太快了嘛，嗯，所以网上会误会说阿北要跟人家要钱嘛，嗯，其实阿北这个不需要钱的，因为阿北这个网路党也需要钱，嗯，所以郭科和这个事情，那郭台铭现在做什么事情呢？郭台铭现在做的事情，我跟各位报告，他就是要出来选总统，要做一个事情，他在等到旺中跟国民党跟韩粉来修理他，嗯，他把他修理到郭台铭哦，又变成。不走都不行的情况之下，哦，正当性，
因为郭台铭要被人家欺负、嗯、被韩粉修理、嗯、被旺中蔡英文再度打压、嗯、然后他在郭台铭不得不被驱逐出国民党的情况之下、嗯、就带了他自己的一些同情者还、嗯、有塞卡卡旺瓜就离开啊、嗯马赛干的，马赛干的，但是哎，关键是啥呢？是那个卡棒爱刮掉，那个无卡棒哦，两串香蕉跑来跟柯和有个屁用？是，因为柯没有力量，柯你只要趴娘嘛。嗯，所以一加一要大于二嘛。嗯，大于很简单嘛。郭台铭一定要把郭台铭再从国民党身上砍一块，刮一块肉走嘛。嗯，刮一块肉走，让韩国瑜变成20%。嗯，然后这时候。在两个月下来的话，就气饱了嘛，嗯，韩国瑜就挂了，嗯，对不对？所以郭台铭现在在等待的就是第一个，嗯，等着被韩粉，嗯，被旺中，嗯，被国民党这些要打压的人继续把他打压，嗯，啊、哦，然后这第一个工作，然后第二个他才会有同情者，同情者出现的情况之下，他就跟王金平两个人，嗯，就马赛就你讲马赛干嘞，啊卡万乖是就跟柯文哲合作了嘛。但是他本来想计划跟柯文哲合作的方案呢，跟现在不太一样。他本来是想跟柯文哲一个人合作，嗯、现在柯文哲搞了一个党出来了。对，哦，这个让我觉得让郭台铭现在有点头痛。嗯，我本来只想跟你柯文哲两个人去恩主公庙给拜，还是没代志啊？结果你搞冲起来洞来哦，嗯、那个洞一般麻烦大了嘛，你看是不是？钟小平也来了嘛，对对对对，李婉玉也来了嘛，对对对对，啊，一挂有诶无诶嘛，对，啊，长有一个人打电话了哈，我拍摄讲什么人了哈，我电话嘛听未清楚，又讲哦，爱国党诶哦，我是海党的朋友，三年半海党跟我兄弟嘛哈，嗯，我海党的朋友了哦，伊讲叫我打电话找你，我讲啥代志？伊讲哦，啊，拜托你搞介绍去参加迄个台民党啦，哦，我哈。然后伊讲，我较早是某咪馆的议员啦，吼，伊咧甲我讲安尼啦，吼，我咧讲吼，我议员伯啊，拜谢啦，伊档也未做好啦，哦，我这个啊，这个海档嘛趣味，你若甲我介绍一个这款的，对不对？我甲台民党无关系啊，对不对？啊、海档有打电话来甲我问啦，海档讲，哎，子佳，子佳，高档诶，啊，子佳，兄弟啊，你是毋是要去诶，科比啊做部分股啊？我讲无要啦，我懒的啦，懒的啦，我哪去共做？哎、欸。兄弟已经六十几岁了呢，我比立法委员大辈呢，我想做部分股被人笑死。嗯、我若要叫我，我就推荐阿姐去做部分股啦。哎、欸，你别做老大的人，你看做部分股，你搞错了嘛，对不对？我比你科比搁较大嘞，我是跟你捧场的偶演的嘛。哎，甲、欸、头老大走去做细汉的，刚做立委笑死人，对不对？做个海胆讲，我无呀，我袂去啦，无这代志啦。所以这一趴暂时讲到这里。好不好？太好玩了，我讲不出结语了，等一下我们马上回来。